告诉你个秘密，我是无敌的，天下无双，无敌，正是我所选择的道路。无名宫本武藏，是将要打败你们的人。人生就是不断的战斗，爱无敌而找不到对手，也是种无敌的忧伤。无敌的我，又迷路了。 想挑战的排好队，一个一个来，在非人的领域，也同样无敌。修行之路，永无止境。浪迹天下，未尝一败。朝一个方向走下去，便总有相见的那天。没有一往无前的觉悟，就不配握紧手中的双刀。武士的灵魂，可是比心脏更重要的东西。世间之寂寞。 莫过于无敌，拿起剑的那天，就准备面对这一刻。空明斩，影步，神速，二天化一，破空问心，破，斩夜飞花，斩，断浪踏岩，断。以武道之名，今日状态上佳，是在下无敌了。安息吧，回到你们的故乡。明雷，是你的怒吼吗？ 下一个挑战者是谁？更快，更高，更强！只差一步，此间再无敌手，天下无双。报上你的名号，挑战者，恭喜你，将以我手下败将的身份载入史册。武者，剑意。夏雪啊，置之死地，方为活路。 素与我再战一场，中原剑法不过如此。人生的旅途可是很长的，你也有成为天下无双的理由吗？你的剑太重了。<笑>彼此彼此，我与你的尚有最后一剑。剑圣名动天下的最后那一剑，你想要的皆已知晓。 我所求的，尚在局中。承诺，亦如我手中之剑。哈嘿特塞克亚塞恰言。